动森小岛惊天秘密首次公开，真实剧情竟暗藏玄机，真相即将揭晓。最近看到许多朋友纷纷都在动森登岛了，爱玩酱我也沉迷其中，想着如果能在这样的理想国世界生活一辈子，该是多好啊！但是爱玩酱开始渐渐感到这些美好有些不真实，动物们每一个动作的重复都丝毫不差，这不得不让我联想到那些被还原了恐怖面目的安徒生童话。那么动森这张清新可爱的皮下面还藏着多少惊人的秘密？仔细回忆，最先让人震惊的一幕出现在游戏2月20日直面会上。直面会视频第22分30秒左右，一个2秒不到的镜头里，竟然出现了一个疑似墓碑的物体。在动物森友会这么一款清新可爱、人畜无害的作品里，究竟是谁被埋藏在这？既然是无人岛，为何会有人早早先逝于此？团团迷雾，不禁让人头皮发麻。有人推断坟墓属于动森系列前作里的 NPC， 但玩酱开个脑洞猜一猜，为什么不能是设计者为主人公所准备的呢？毕竟这可是无人岛啊，而且墓碑上没有刻字，没有记录，甚至没人扫墓。正如大家不知道游戏会以怎样的剧情通关结束，或许这个坟墓就是游戏完结的终点。主人公我从这里开始，也在这里结束，一生劳作，就为能在这里获得最惬意的长眠。如果500年后有通关的小伙伴证实了这个猜想，记得来视频下面打卡哦。看完了见面会，爱玩酱迫不及待进入了游戏。在游戏开始之初，遇到了和 NPC 的梦中对话，回忆起来简直细思极恐。KK 在我到这里来的第1天里，就潜入梦境对我说了以下这些话：嗨，你终于下定决心要一个人生活了，这样很好哦，再也不会有人指挥你要你这样做那样做了，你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，一个人自由自在的生活太棒了。众所周知，梦境的本质是人的潜意识，主人公的我似乎在生前不对，主人公的我似乎在此之前一直深受折磨。而如果这个 NPC 狗子故意托梦给我，那他又是谁？我们好像曾经认识。所谓好奇害死爱玩酱，我调查了这款游戏的前作剧情，发现在初代动物森友会的游戏开场中，也是一样的场景和一样的狗子说了差不多的话，好像都在暗示我这一次是自愿的选择，一次摆脱了囚禁后迎来新生活的选择。我很容易就接受了狗子的洗脑，也接受了这样的设定，开始了漫长的劳作和还债的一生。也许在游戏里，这一切从一开始都是安排好的，主人公只是一次又一次的失忆，不断重复着同样的虐杀游戏。岛上的每一个动物都监视着主人公的举动，蜜蜂的追逐，海水的侵蚀，遥遥无期的日子，无疑是被限制的生命。偶尔还有上岛的其他玩家，逐渐我们开始互相厮杀，抢夺仅剩的资源，甚至还引起冲突和战争。没有人能逃脱这个循环。在这个平行时空中，你确定你会是幸存的那个吗？其实这个说法在前作还有许多印证，比如在动物森友会城市大家庭中，游戏一开始主人公我就处在昏睡中，醒来不久后就被带上了一辆公交。此时这个车正在走夜路，认真看看驾驶座，你会发现司机是河童。在日本有个传说，经常有一些小孩失踪，据说是河童会把河边玩耍的小朋友拖进河里，他们常年依靠进食小孩为生。作为诱拐儿童的妖怪，河童载着主人公向小岛缓缓驶去，直到主人公我到达目的地下车后，游戏正式开始。而此时画面中的我正是一个不到10岁的小孩啊！每一个小孩被圈定在隔绝的小岛上，独立成长，乐在其中，日复一日地过着奴役的生活，直到我们在受苦受虐中逐渐逃脱，为下一代河童继续运载这一批新童工。这样的套路被称作童工模拟器，而机制也叫做劳工永动机。没人能在这样的循环中幸存，除非……再见了，车肚子里还舍不得我，想继续骗我劳动力，就算你猛男诺雷也没有用，我看你简直就是白骨精，道德绑架，人美心坏。虽然这些脑洞都尚未被官方证实，但游戏的许多细节似乎都值得我们去反复推敲和发现，到底是无心的设计，还是真的暗藏玄机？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请点赞收藏吧。爱玩酱将继续带你揭开动森不为人知的黑暗世界，胆小的走开哦。